各位观众好，我是真茂。今天这部影片，我们又要来玩一些怀念的小游戏。然后这次选的怀念的小游戏是这个办公室偷情的游戏。它简单的说，就是要在老板不注意的时候，尽量讨女主角喜欢。然后等到下班结束以后，就看看会有什么样结果。然后老板会转头接电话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跟讨女主角一下。然后，但老板他那个啊，算了，先那个这样，来玩到游戏中我们就知道。好，在这个时候我们不能乱按，要等老板去转头接电话的时候，像这样才可以。哇，好险好险好险！这个老板有时候会换手接电话，然后你就会以为他要放下电话，继续，OK，还行，行，像这样换手接电话会不会超高的？差一点点，有电话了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哎呦，好险！可以不要这样吗？有够恐怖。专注，专注，专注！啊！差一点点，差一点点。这个老板真的很阴险啊！我眼睛都不太敢眨，怕，真的怕。老板，不要这样啊！哦呼呼，差点，差一点，继续。电话接久点啊，老板。讲久点，老板。电话可以讲久一点吗？差点，继续。诈骗剑，诈骗集团哦，秒挂断嘞！跟客户谈久一点啦，老板。哦，差点，到几点结束啊？这边有时间，但我已经忘记它是什么时候结束。老板，讲久一点呐、啊，秒秒挂断。5点，好吧，5点结束。来，好感度是如何？不，女主角跟老板走了。OK，我们再试一试，看看会不会有什么比较好的结局。OK，开始，9点到晚上5点。早上9点到下午5点。OK，慢慢来，慢慢讲，老板。啊！老板，不要换手啊！老板，不要换手！啊，这次玩赶一点好，听我的反应啊！哇！直接爆炸，死去，直接死去。再一次，就是来听我的反应，玩大一点，赶一点。哦，好行，还行，还行。继续电话，然后讲酒店。哇啊！啊！死去，死去！啊！再次，看能不能1000分呢、啊？1000分，看到什么结局吧？讲久一点，说好打赶一点呢？
老板，不要换手接电哦！啊，怎么打这么贵呀？差一点点。诈骗集团，诈骗集团，这真是诈骗集团的，秒挂，电话秒挂。还是看这次能不能1000分吧。不要换手。哇哇！应该这次有机会1000分。讲久一点，老板，讲久一点。哇！来，刚刚在录影的时候不小心出了点问题，我又再次移到我的滚轮了，所以画面整个跑掉，所以，然后我们又再玩一局。然后看看这次能不能有好一点的成绩。虽然历史上面写1500分，但是这是我是玩很久以后才有这1500分的分数，也不算久啊，玩了好几次，对不对 ？OK， 老板继续，气化案，老板气化案，不，好险好险，还好还好，还行，继续，讲究一点，老板不要，不要，啊，老板讲究一点，拜托。看我们能不能看到1500分。久一点，老板，久一点。讲久一点，老板，不要挂电话，不要挂电话。这个joke，老板不要再joke我啦！让我1500分有这么困难吗？电话响起。老板，跟你的上司感情好一点。话讲多一点。哦，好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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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久一点，老板，久一点。不，啊！一定是死去啊！一定是女友跑了。OK， 行。不要换手啊，老板。哇，老板难得讲这么久，却换了2次手，吓到我。哇，的发啊，感情死去，不解释，继续。电话响起来，很好，继续。讲究一点，老板，讲究一点，不要换手，不要换手，不，哦，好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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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差点几句，差一点几句。OK， 还行，讲究一点，老板，讲究一点。哇，哇，好险，好险。点稳点，不啊！老板挂掉可以不要这么迅速吗？看我们这次能不能顺利达到1500分，并且到下班。不要讲，不要换手啊，老板，很恐怖啊！喂喂喂喂喂！稳点，再稳点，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，挂完电话，老板。哇，这个气球不。
难得刚刚有这么好的骑手啊 ！QQ QQ 啊！稳点，稳点，好险，好险，好险！讲久一点啊，老板，久一点！不要换手，不要换手，刚好100分呢！不要换手嘛，老板！哇，了！不行啊，打凶点会出事啊，但不打凶点分数不会高啊！稳点，再稳点！哇，亏死！亏爆了刚刚！难得讲一个小时多点，没有，没有讲一个小时。喂，诈骗集团哦！话说，这个钟声是上课钟声吗？平常上班的时候会有钟声吗？我是不知道啊。稳啊稳啊，不，哦，老板讲久一点，拜托。哇，马上给我一个秒挂断，吓死。加油，努力，努力。努力，努力！不，哇，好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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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玩这个是练反应哦。然后，如果喜欢这个游戏的话，我会在影片下方放上这个影片这个游戏的网址。它是不用安装游戏，所以就可以点开就可以直接玩啦。哦。诈骗集团别再来了，老板啊，跟客户讲久一点啊，讲久一点啊，拜托啊，老板，公司靠你啊，讲这么快，当你中穿他老爸呀，讲久一点，拜托，久一点啊，久一点，久一点，1000分，快下班了。如果老板再讲一通1小时，就可以到1500分，但是我觉得不太可能。讲久一点，老板，久一点，公司靠你。哇，糟糕！哇，哇，好老板，你真的讲很久。不，哇，啊，好吧，今天这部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帮我点个订阅，点个喜欢。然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帮我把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让朋友知道我的频道。然后就这样哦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